大家好，今天我婆婆不在家，我煮一个懒人的饭菜，准备来一个盖浇，准备来个盖浇饭，然后再来一份那个丸子汤。我最爱吃丸子。这些菜先切一下，这块肉瘦肉中带点肥。今天准备的菜还是蛮多的，有瘦肉、香菇、胡萝卜，还有这个大白菜，还准备了点虾米。水壶打开可以吗？虾米掉下去，放点生抽，盐加一点。胡萝卜冰大冰。刚才那个水是冰的喽，要烧开了喽。把刚才炒好的这个菜浇在这饭上面。妹妹也爱吃饭了。妈妈，我觉得你今天煮的紫菜汤跟那个很像我们以前去那个街上吃的那个扁肉店里面的紫菜汤嘞，是吧？很好喝。我做好饭要喝一碗紫菜汤，很好喝。